因木用山谷变夹高原大岭，大岭。其实爱照白话就是变食，要毋过吼，那腔口的有时变食嘛袂要紧啊。要毋过大岭就只好照迄读大岭，吼，大岭好，继续。大山变田岭，请来解别冠四兄，医心庭烫疼。好，最后嘛需要读一个第四章，用读的来。愿万国称赞主伟大，实行主旨意，讨放所有想乖心灵，贫困受重视，沿海旷野，城市部落，唱新歌无尽。万国金光照全地，互万象更新。第四集做伙来唱。这是请咱安静心，准备财务再去写礼拜。各位兄弟，大家平安。时间已经到，请咱将手机调伫震动还是关机，请走甲。要感谢上主，因为伊至善，伊的慈爱线到永远。三个来吟圣诗27首，圣诗27首，我上帝，请起立吟全首。
我主上帝，我若想就若讲名，你的成就所做一切工程，看见星星，搁听见雷的响声，有着充满你奇妙的工程，我心出声。落上帝生命，你真伟大，何等伟大！我心出声，落上帝生命，你真伟大，何等伟大！真好了解，上帝无出伊情行。找来世间，替人类献生命，以尊生灵，甘愿替小咱罪过，流血惨死，予我通永生活。我心出声，落上帝生命，伊真伟大。何等伟大！我心出声，落上帝生命，伊真伟大，何等伟大！主要过来，扫角的声地大胆，将我转去，天家快乐。要虔诚，落来敬拜，保养上帝，我主你真伟大，我心出声，落上帝生命，你真伟大，何等伟大，我心出声。落上帝生命，伊真伟大，何等伟大！请咱犹原兄弟用四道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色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勒岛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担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搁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的搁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大家来启用，伫圣诗后面启用文32篇，启用文32篇，也是诗篇130篇，伫圣诗后面1057页。现着我来启。兄弟来引，上主啊，我对深恩求叫你。上主啊，你若记得人的罪过，当时你会赦免人。我迫切听候上主，我的心神听候主。比守望的人较迫切听候天光。以色列啦，就仰望上主，伊的救赎的大权能，这是咱请同心来祈祷。
至诚的天父，创造宇宙万美的主宰，愿感谢你，感谢你赏赐活命甲平安，互阮通用欢喜的心来调记你。但阮搁一遍来到你施恩宝座前，主，阮知，阮人类实在志未细，若亲像海边的细粒沙，因为你的疼创造阮，搁差遣独生圣囝。道成肉体，为世间人带来盼望，带来拯救，这是何等宝贵的恩典！愿满心感谢。今仔日是圣经学院奉献的主日，这个奉你的名设立的学院，捌因为时代的变迁，经过几变的转型，但正做牧者甲信徒灵性造就的所在。我们恳求上主祝福这个学院。互这个学院帮助搁较侪的信徒、牧者灵命更新，有新生命的活力，面对新时代的挑战。主，但愿特别要为着教会中软弱、病痛的肢体来祈祷，恳求你医治安慰的圣手临到因，怜悯遭遇病痛的肢体，伫接受治疗的过程中。充满希望，通领受教业的恩典，赶散惊吓，放心将家己交伫主的手内。求你为因带来大大的平安，关压伫病痛肢体的生命中。但这时，阮阁要对你的话领受你的教示，恳求圣神降落伫阮的中间，伫即个盛会，安静阮的心，通过彭世宏牧师的喙开拓你的道理，刺察阮的心，记载伫阮的心版，成做阮的帮助。阮伫你面前感恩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免。这是三个来献开圣经上帝的话，记载伫诗篇146篇第1节到第10节。现代中文译本伫563页，现代台语译本是1205页。来听上帝的话，哈利路亚！称赞上主，我的心神啊，要称赞上主。我一生要称赞上主。我活地的日，拢要唱歌称赞我的上帝。毋通倚靠君王，毋通倚靠会死的人，因袂当帮赞。因一个断开就归土，因的计划伫迄日就落空。靠雅各的上帝帮赞的人真有福气。上主，因的上帝是因的愿望。伊创造天地海，嘛创造其中的万物。伊永远信实，伊为着受冤屈的人伸冤，伊赐食物互枵餓的人。上主讨棒受关家的人，上主互痴迷人会看见，上主扶起受压制的人，上主疼惜义人，上主保护出外人，扶持孤儿寡妇。伊互歹人的路行袂通，上主会永远做王。锡安啊，你的上帝要做王，直到万代。哈利路亚！称赞上主。圣经读到这，这时要请圣歌队来赞美，因今仔要学落的是伊是我的一切。
正道，即时要请彭志宏牧师，今仔要正道的主题：创造佮信实的上帝。刘兄弟，大家平安。真欢喜今日会当来到同教会来和大家分享上帝的话。今日来吼，嘛会当讲是一个秘事啦吼，是安怎咧？因为迄阵圣经行业要来安排高华讲台的时阵，我还伫内地教会做牧师吼。所以就讲，内地教会要来和同教会高华讲台。我就讲好啊，吼，想袂到无久了后，我就离开内地教会吼，到总会去担任服侍。所以今日吼，嘛服侍是高华讲台啦，吼，所以咱的吴牧师吼，到内地教会，我就其实我徛家即马嘛伫内岭吼，伫后壁站遐吼，所以我透早嘛过来和阮真实的同教会三甲来敬拜上帝吼。咱同教会吼。咱是伫中会吼，是范围足宽吼，有桃园、有新竹、有苗栗，以及部分的台中的教会。总是咱看见吼，桃园什么教会是最上界？咱讲起家厝，还是讲带路家，就是咱桃园教会对无吼？新竹咧，新竹就是新竹教会啊。苗栗咧，什么苗栗教会？即三个教会拢是马街马街传福音所建立的教会拄好今年咱同教会要庆祝140年吼，这是非常宝贵，嘛是上帝非常大的恩典吼。今日来到这，其实和咱的夫人牧师佩斯牧师嘛真熟因为因初来成立中会的时阵，迄阵我是做成立中会的议长，帮因就任吼。迄阵因是伫中立教会一个是中立教会要派去光复教会吼。无久了后后来有机会担任总会议长的时间我嘛邀请佩斯牧师来内地教会来甲我斗相共吼，真是阮真好的同工。今日徛伫我边陈建就对咯，佫也是2006、07的时阵就办，迄阵伊伫北投对无吼？伊是一个足厉害的人吼。诚济我迄阵我伫总会做干事，特别是做上年干事的时阵，我真好的迄个consulting吼，一个真好的迄个咨询者吼，帮助我伫总会规划事工真大的斗相共吼。今日伫即个所在我要为着圣经学院吼来和大家来请安。咱李庆忠长老较早嘛是做过圣经学院的董事照你讲，伊圣经学院比我更加了解啦，更加了解吼。我今日来遮要和大家来请安，嘛要来分享上帝的话。过去吼，咱圣经学院吼，伫背家运动的时代吼，咱讲 PK 运动吼，背家运动的时代是迄个时阵所建立的吼。当时或者圣经书院吼。因为伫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伫宣告100周年的时阵，咱是1865年来到台湾吼，所以100周年，1865加100等于多少？1975减10等于多少？1965哈，所以咱的背家运动吼，实际上正式开始是1955啦，吼，1865加100等于1965减10等于1955，所以对1955年甚至1954年开始吼，一直有10年的时间，1955年到1965年还是64年的10年的中间，咱看见通过这个长老教会要庆祝1965年的这个迄个宣告100周年，咱就头前10年就开始来推动这个背家运动，所以咱看见真正伫迄个10年的中间，无论是咱的教会数，还是信徒的人数，拢增长1倍吼，拄好1倍吼，10年的中间增长1倍吼。所以面对这个短时间增加真大量的教会数甲信徒数，正统的神学院根本就袂赴锻炼出有教业的传教者，
迄阵咱正统的迄个神学院吼，或者神学系上无爱7年制啊，高中毕业去读神学院，对 Bachelor 开始吼，你爱搁加上一个 Master 吼，所以拢总爱读7年啊，你才有法度，甚至6年，还是讲7年，你才有法度出来。你背加运动会就要发起啊，对无？你传到遮锻炼出来，根本就袂赴。所以迄阵就有圣经书院，一开始伫台北的所在，后来才刷到今日新德市吼，高峰路吼，伫迄个科学园区边仔迄个所在。迄阵就是讲要面对短时间大量的教会数、信徒数，所以就开始兴办圣经书院，用真短的时间。迄阵高中毕业就会当去读啊，高中毕业就会当去读，用真短的时间来训练青年，是讲咱的平信徒来正说教会的传教者总是因为时代的变迁时代的变迁，搁加上少子化。搁加上渐渐圣经学院就无得收即个高中毕业，就收高中毕业你就和神学院差不多共款共款。当然即马神学院已经无收即个 Bachelor 迄个大学迄个学士学位，即马直接就大学毕业来去读 Master， 因为即马请问即马考调大学较困难，还是考袂调较困难？考袂调足困难的足困难你若真正考袂调，连有人要来找你，请你来阮学校读我学校要死去要翘起来，请你来读所以伫这个过程中间，咱看见讲，哇，圣经学院真正，所以我感觉讲，咱神学院内底圣经学院上界有远见啦，因为伊就开始发觉讲未来少子化，因的迄个学位，甲其他3间的神学院有真大的重叠性，所以。圣经学院伫2007年就决议要伫2008年2008年爱开始停招，转型成做培育信徒，是讲牧者在职进修的学院以及咱即马所看或者会议的中心所以即马圣经学院在转型嘛转型了袂歹不过由于因为过去因为兴建大楼，是讲真侪设施不断地改善，所以由于爱请大家继续来关心、来奉献、来带导、来支持咱的圣经学院。今日要来和大家分享诗篇第146篇伫这首诗篇，互咱看见创造就是圣经中。第一个上帝的属性，创造嘛是上帝第一个伫圣经中所看见上帝所做的工课。创世纪第1章第1节，咱真熟，安怎讲？创世纪第1章第1节，什么 ？In the beginning 嘛源起头安怎？上帝创造天甲地所以上帝第一个工作，第一个工课，上帝第一个属性。就是 creation， 就是创造，就是创造。今日咱所看诗篇146篇第6节第6节伊讲啥物话？伊讲上帝创造天地海，嘛创造其中的万物，以永远信实。咱若注意来看第6节咱圣经我都小第6节出来无？我是罗俊义牧师的信徒，所以讲道无 PPT 歹势好啦，来无法度小安尼不要紧，咱背起来好有出来好来，咱来读第6节好无第6节咯预备来，伊创造天地海，嘛创造其中万物，伊永远信实。OK， 这段圣经互咱看见2个 keyword， 第一个 keyword 是啥物话？就是创造。第二个迄个关键字是啥物货？是最后迄2字，上帝永远安怎信实所以伫这节的圣经，互咱看见，咱若会当好好去观察、去发现上帝创造的时阵，咱详细嘛会体会到，原来上帝是信实的上帝原来上帝嘛有信实的本性因为既然上帝遐尼伟大。伊创造天地万物，所以咱所信的上帝嘛，绝对是信实的上帝。一个人伟大，为什么
一人愈伟大吼，伊讲的话吼，愈有信用，是毋是安尼？即马若是讲一个总统，凊彩黑白讲话，安尼你有要甲伊信到无？伊根本就无迄个 leadership 会当来带咱。一个伫任何一个机构，还是伫教会吼，还是伫社会每一个所在，位愈悬的人，哦，愈伟大的人，讲话愈爱有信用吼。特别是咱所信的上帝，上帝遐尼伟大，伊创造天地万物，所以咱所信的上帝，伊嘛绝对是讲话完全真实的上帝。伊对咱的应允，永远拢袂改变。所以咱所信的上帝，伊是讲话算话的上帝。咱讲话有信用吼，还是讲咱做人有信用，咱会当受到人的信任。这是一个人上界宝贵的资产哦。相识，咱若是对创造天地万物的上帝有绝对的信心，有完全的信靠，这嘛是咱有限的人，上帝互咱活伫这个世间足大的稳定甲忙，是毋是咧？因为无论咱拄着什么款的好事歹代，特别是困难的代志、恶担当的代志。咱所信靠的上帝，伊是信实的上帝。只要咱愿意顺探上帝，咱好好遵照伊的意思去行，上帝绝对伊会为咱负责到底啊！过年的期间吼，我是今年6月底、7月初才离开来到教会吼。伫今年拄好旧历年的过年的期间，阮来到教会吼，忽然间伫一礼拜中间吼。连续有3个家庭拄着困难，你捌伫过年的中间发生代志无？哦，迄是吼，拄伫过年前后吼，一礼拜中间吼，阮有3个家庭拄着真大的困难，其中有2个家庭姊妹中风啊，一个是专门吼帮教会在做这个清扫人员吼。扫头甲清扫人员的一个印尼籍的姊妹，忽然间中吼，一个是原住民的姊妹，本地因翁要做要开始要做来伫教会迄个原乡团契的会长，叫嘛伊忽然间中吼，另外一个姊妹，伊是原住民的姊妹，伊本地照顾因翁，结果桥倒摆累残，结果规个骹粉碎性骨折。我去。这3个家庭在关心的时阵吼，我感觉足艰苦心啊。2个姊妹中风破重病，一个姊妹发生车祸，粉碎性骨折。本地照顾因翁，即马变做爱因翁来家照顾，因翁爱家照顾，真拼。你知我意思无？这3个家庭拢是某照顾翁的啊。其中有一个太太在中风到桃园医院，我去甲伊看，伫迄个急诊室吼。因翁要饲伊食饭啊，饲甲规身躯拢迄个饭粒啊，规身躯拢饭。我看边仔的迄个看护看袂过吼，看袂落去紧甲讲，你要甲伊扶起来，你要把它扶起来，你才可以喂饭啊！到底下你甲伊饲饭，饲甲规巴落，因为伊规世人毋捌甲人饲饭过啊，所以吼，我看了真感慨哦。感慨是讲，姊妹你爱好好保重哈，爱好好保重吼。当你若爱破病，爱恁翁照顾你的时阵吼，大部分吼，电脑较凄惨吼。不过翁不要紧，翁你若破病吼，恁某会照顾你。不过你对恁某爱较好吼。若万一无好的时阵，无人要插你。伫这过程中间吼，咱看见讲哇，足侪时阵吼，咱真学咧去预防意外破病未发生，是毋是安尼？咱好势，忽然间有拄着什么款的在，连迄个川普也左右手吼，伊30岁出头，Kirk 在演讲的时阵，忽然间一个庆忌过来，就离开这个世间了。川普过去嘛，插一了庆忌对伊的耳孔咧飞过，是毋是？咱人活伫这个世间，什么款的发生什么款的意外，咱根本无法度去预防是讲破病吼。兄弟姊妹，咱活伫世间，无论是咱个人，还是咱整个的社会、国家，甚至是全世界，你看，足侪咱全世界足侪所在发生战争啊、小战
啊是讲国家社会，咱台湾即马已经互公认，或者全世界地缘政治上界危险的一个国家吼。哦，无时无刻，咱拢会可能会拄着，互咱陷入到伫困境的代志。总是兄弟姊妹，咱感谢上帝啊！咱做基督徒，上帝互咱有一个真大的恩典，就是咱所相信的上帝，伊是无所不能，伊是创造天地万物的上帝。同时，伊嘛是讲话绝对信实的上帝。只要咱好好信靠伊，咱遵照伊伫圣经中的教示甲命令去行。圣经中充满足侪上帝的应允，这应允拢会实现伫咱的身上啊！我早起来的时阵看到课中长老的时阵，我心内足大的感动。伊看到我的时阵，伊讲我4-3摆啊，上帝拢甲我救倒转来啊！其中有一摆我经验过啊，就是讲我迄阵做心理长的议长的时阵，我还没做伙去参加迄个总会，我困港经啊，困迄台南市的一个台南火车站后面有迄个饭店足赞的哦，香格里拉大饭店，也早顿有够好的啦，有够好的啊！结果迄个总会足无良心，是因为逐摆开总会，伊拢会安排新老病院去甲迄牧师长老参加总会做身躯检查，看你要检查无？你若爱身躯检查，你就袂当去食香格里拉大饭店的巴菲早餐，巴菲早餐。伊讲课长老讲伊要去食，我讲咱爱顾身躯咱莫去食，咱来做身躯检查好啦结果伊鼻仔蒙蒙，甲我讲好啦，我嘛莫去食，伊就安尼去迄个新老病院检查，才发现讲哇，原来伊身躯有 cancer 安尼所以看去课长的时阵，我感觉哇，上帝恩典有够大的啦，一摆过一摆，上帝恩典拢够也意用我顶礼拜拄好伫台北保健教会讲道，保健教会诶牧师就是咱在地的青年啦迄个4号4号我讲你妈妈最近好无？伊讲阮妈妈最近身躯较无好较无好语气平常啦。伫这过程中咱看见讲，伫咱的人生的中间，咱有当时会发生什么款的意外，咱会拄着什么款恶担当的代志，真正毋是咱会当去决定。毋是咱会当去左右，总是咱爱相信上帝伊讲的话，绝对伊是讲话算话的上帝。上帝只要咱好好去遵探上帝命令去行，上帝恩典绝对够也咱用安尼到底咱要怎样伫生活中常常去经验到上帝奇妙的创造以及上帝的信息呢？诗篇146篇伊是一个 group 就是诗篇中最后的5篇146篇到150篇146篇到150篇这个 group 或者哈利路亚之诗哈利路亚之诗，为什么？哈利路亚就是恁着学到耶和华嘛。较早咱的和合本圣经是讲咱台语汉字本的圣经是讲恁着学到什么耶和华，恁着学到耶和华就是哈利路亚。所以146篇到150篇这5篇的诗篇共款。第一句话甲最后一句话，拢或者恁着学到耶和华，恁着学到耶和华翻译出来，所以比较较新的版本，无论是咱现代中文译本，还是讲现代台语本的版的圣经，拢直接甲伊翻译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所以诗篇146篇的第1节、第2节，伊提醒咱咱爱专心学到上帝。到底咱要怎样会当伫生活中常常去经验到上帝奇妙的创造，甲上帝的信息？第一点就是咱爱专心学到上帝第一节伊讲要学到要称赞上主哈利路亚，称赞上主，我的心我的心神就称赞上主，我一生要称赞上主，我活第一日。拢要唱歌称赞我的上帝。我昨甲阮太太去参加迄个陶瓷的迄个语言竞赛。阮太太阮牧师娘去一个国校去教客语要找迄个选手，逐摆拢找我找我去比迄个客语演讲比赛。我就讲哇，我自从迄个无伫客庄了
我会晓讲客话，敢若上年教会客户礼拜若有请我去，我才讲一摆，伊嘛足，毋知是看我无去安怎，伊2当才请我去一摆尔吼，所以我拢无机会锻炼客户吼。我讲我8月去的时阵，我讲恁顶个请我的时阵吼，是2023年请我吼，你话见2当你才请我。哦，其实台湾会晓讲客户的牧师已经无济吼，如果安尼吼，我毋知影是安怎。害我一直拢无机会锻炼客户啊！不过昨去比赛的时阵吼，我伫读迄客户圣经吼，读到哩哩啦啦，我讲哇，系啊，即马要安怎？要去客户的迄个演讲迄个，因为阮做牧师人吼，有一个天性就是讲，看到一个题目，目睭刻30秒，3点就出来啊！哦，3点就出来。哦，所以内容不是问题啊。不过要翻译做客户，哦，或者我讲你若有机会叫我讲台语，反正要比客户较认得。不昨伫要毕的时阵，我就讲啊3点出来，要开始读，哇，读到哩哩啦啦，我即马要安怎才好？我就开始唱歌吼，心内唱诗歌，用客户唱诗歌。叫做比赛，全同时佫第3名，佫第3。有当时你会感觉讲，当你学到上帝的时阵吼，你的心就开啊，你知无？当你的心开的时阵，上帝就互咱放轻松，交好上帝。上帝神就充满伫咱的心上，互咱会当仰望上帝，互圣神真自然运行做工伫咱的活命的内面。诗篇的作者吼，伊提醒咱伊讲：我的心啊，我的心神啊，恁着称赞上主，恁着学乐上帝。我要活地时。就爱每一天不断来学乐上帝，兄弟姊妹，你有常常来学乐上帝吗？你有常常来学乐上帝吗？当然学乐上帝吼，袂当交替咱的口头禅啦。有当时讲哦，学乐主感谢主，阿门，感谢主。不过咱凡事吼爱感谢上帝，不过袂当交替咱的话语，袂当交替咱的口头禅。口头禅就是讲有嘴无心啊，即款的学乐。上帝袂欢喜，有当时啊，讲基督徒爱学乐，你要学乐，要学乐什么话？啊，要学乐什么话？哦，有当时甚至造成人会误解，还是笑柄吼，还是甚至伤害。我印象中有一摆，我去新北市，较早是台北县吼，哦，新北市的一间教会，嘛是长老教会吼，迄个教会哇，迄是追求圣神充满的教会哦。我去遐讲道吼，讲道的时阵，我讲一句吼。伊就阿门一摆呢，好，我讲一句，伊阿门大声，啊，我愈讲愈大声，哇，我就我讲一句，你，我讲到即马嘛无人咧阿门啊，迄间教会吼，自头到尾拢啊，我讲一句阿门吼，不过我心内我就开始咧喘，因为我讲我等者讲一个例是我18岁桥倒摆弄电话条，伊毋知阿门无。就真正我讲到这，我讲我18岁桥倒摆弄电话条，全部甲阿门啊，阿门哦，我弄电话条，你嘛甲阿门哦，有嘴无心嘛，好佳哉，还好啦嘛，讲会通啦，因为无死嘛，对无吼？要话对阿门 OK 啦。不过有当时吼，咱咧学到上帝时阵吼，有当时你学到，你学到什么话？你学到什么话吼？所以作者提醒咱吼，爱专心学到上帝啊，专心什么话？专心是什么意思？专心就是爱用心啦，爱用心啦。所以学到上帝一定爱有理由，爱有证据啊，而且是正确的理由啊。若无咱的学到就无真实，会真假。安尼嘛，无法度得到上帝的欢喜啊。就像咱学到别人共款啊，咱的学到吼，若是无真实，理由无够充分吼，甚至为着要得到某物一寡利益，才该学到伊。即款的学到一点的帮助拢无。我举一个例，今年过年吼，过年毋知安怎哦，迄青草有食有够济吼，所以我过一个年吼，本来春节太太文娟吼，伫阮教会吼，办过一个什么减重大作战吼，办过减重大作战。我真正我客家人视财如命啊！我客家人，吼，我为着要得奖吼，我真正摇巴肚吼，在拍拼运动，结果我得第几名？较第2名、第3名啊！全教会，我都领奖。不过比赛完了后，1个月我回倒转去啊，真紧吼，回倒转去。我迄个过年时间吼，毋知安怎哦，食足济哦，食足来，我就哇加足重啊！就有一个兄弟哦，伊转去南部转来，伊看到牧师讲，牧师你袂歹哦，你变较瘦哦。我讲哈，你讲我变较瘦，袂
明明我是变较重啊，是安怎会变较瘦？我毋知影伊是安怎个，我变较重，互伊足歹势哦，足歹势。哦，咱学老别人哦，袂当凊彩学老啊，比如是毋是安尼？比如讲20年毋捌看过我讲啊，屏幕处理是原来共款少年，无可能嘛，是毋是啊？所以吼，咱学老上帝吼，一定爱有充分的理由，爱有充分的证据。所以咱学老上帝爱用心，要安怎来学老上帝？咱一定爱好好去体会啊，去体会上帝的恩典啊，去体会上帝的创造啊，是毋是？咱才会当找到好的理由来学老上帝。其中上介好的方式，就是卡到第6节啊。诗篇的作者伊讲什么话？第六节吼，伊讲上帝创造天地海甲其中的万物，伊永远信实。意思就是讲，咱爱学到上帝，咱爱出去看上帝的创造啊。上帝互咱同时一个真大的恩典呢，对郑文灿市长开始做市长以后，伊将所有桃园的陂塘，加做生态步道公园，对吧？咱桃园叫做千皮之乡啊，咱桃园足侪陂塘啊。较早也无水库的时阵。因为要灌溉吼，所以咱用足侪迄个陂塘吼，足侪陂啊，陂塘内底佫会当饲鱼啊！哦，你讲你去迄个石门水库食迄个活鱼三丝吼，迄根本毋是石门水库的啦，拢是这陂塘内底吼，陂塘内底。啊，所以后来咱的市长，咱的老市长吼，将这个陂塘吼，该规划做迄个或者陂塘生态公园对吧？吼，足侪啊，足侪。所以有当时哦，咱会当去咱的陂塘公园去行，来看迄个上帝的创造，看迄个鸟啊吼，看迄个花草吼，哇，拢非常的水吼，非常景致非常的美丽。这拢是咱会当去体会上帝的创造。所以我是建议大家吼，咱爱常常出去观看吼，去体会上帝的创造。一礼拜上无爱有一天，爱出去将家己摒空。去外口行行，透过上帝创造，咱好好来上帝来学老啊。啊，第2点呢，咱看第3节到第5节哦。伊讲毋通倚靠世间吼，讲毋通倚靠世间的君王吼，毋通倚靠会死的人哦。现代台语圣经翻了有够好的啦。你知迄个现代中文也不用，不要信赖那必朽的人哦，必朽的人。现代第一性讲，什么叫必朽的人？啊，来读这摆哈，唔通我靠什么人？会死的人啊，会死的人哦，唔通我靠遐死老狗啦吼，会死的人吼，因为因拢袂当帮咱吼，因一粒断开就归途，因的计划伫迄天迄日就落空吼，所以第5节伊讲靠。雅各的上帝帮咱的人真有福气，上主因的上帝是因的恩望哦。咱看到这段圣经，咱常常拄着问题哦。第一个想到的是去赶紧去找人斗相共。哇，我发生代志啊！我拄着问题啊，赶紧爱找人斗相共。毋对，因为人是上界实际，是看到啊，是上界会当直接去找的对象。总是诗人吼，这段话伊嘛提醒咱吼。伊讲毋通倚靠君王，毋通倚靠遐会死的人吼，因为因一个就断开就归途哦。因为计划吼，有当时吼，咱人生有足侪计划，足侪计划，搁一个中风来，所有计划拢嘛无效，是毋是安尼吼？所以咱人拢是真有限，不过咱爱倚靠什么人？爱倚靠上帝，才是上界有愿望啊。所以诗人这段话提醒咱吼，这有权有势的人，因有缘嘛是会死的人，咱拢是有限的人，甚至对咱的帮咱，凡事嘛是有因的目的，因才会来帮咱咱。咱来找人帮咱无毋对，总是真正的帮咱是在伫上帝。诗人讲，靠上帝帮咱的人，上界有福气，因为上帝才是咱真正的愿望。所以咱学到上帝。第2个理由是啥物货？就是咱确信上帝是唯一会当帮咱的对象。只要咱好好信靠上帝，上帝绝对会帮助咱。因为圣经安尼写的嘛，是毋是安尼？
因为伫伊绝对无恶正的代志。上帝会透过各种咱所想象会到，还是想象袂到的方式来帮助咱。换句话讲，不管咱是对任何人、任何方式、管道得到的帮助，咱爱确信，这个拢是出自上帝的帮助。既然是出自上帝的帮助，咱就爱尽心尽力、尽心尽力去做上帝爱咱去做的代志。耶稣讲有一句话啊，伊讲大圣爱求什么话？咱祈祷的时候爱求什么话？先求上帝的上帝的国甲上帝的义，就是上帝的国甲上帝的义，就是将上帝的心意，将上帝的目的来放点伫咱的心里。咱爱追求上帝的公义，追求上帝的慈悲，咱来做上帝看做是对的代志。然后耶稣讲这一切拢要加添互恁。我对这句话的体会就是，既然上帝已经应允咱，会将一切就是咱想象会到，还是想象袂到的恩典加添互咱，这是上帝应允啊。安尼咱就爱将结果，上帝讲一切咱想象会到、想象袂到的恩典，上帝拢会互咱。安尼咱就爱将这结果放心交托互上帝，然后咧，凡事尽心尽力去做，莫放弃。结果交托互上帝，唔免强求，因为上帝拢会将上界好的来赏赐互咱。我顶礼拜伫4号啊，伫4号牧师遐做礼拜，我感觉足感动啊。因教会有一个宣告的 slogan 哦，足简单啊。伊的 slogan 叫做"好好活着"，好好活着。哇，我看，因为我最近在处理这个真理大学的代志啊，真正要死唔死吼，有够忝的吼，有够忝的吼。我总会吼，为着要救这学校签长额度吼，明年7月以前，爱用2亿3吼来救这个学校。2亿3这是第一笔尔，后年爱过1亿啊，安尼啊。我总会唔知会倒袂吼，我要救这个学校，够忝的。都是我看到这好好活着吼，我甲4号牧师讲，我林4号牧师讲，我看到你这 slogan， 我目屎就要流落来啊！好好活着，哦，伊底下做项目伊知啊，吼，好好活着，好好活着。伊讲吼，在信仰中得力，在团契中同乐，在生活中有见证。哇，非常简单的一句 slogan 啊，是不是安尼？好好活着。咱活伫这个世间，逐工看报纸、看网络，随时这个活，咱徛伫十字路口伫等市红灯，拢会互车弄死啊，是毋是安尼？咱拄着什么款恶淡淡代志，咱根本就毋知。我迄阵我伫总会上年，我2005到2009，我伫总会上年事工委员会做干事的时阵，王主县长咯哈，是我真好的一个同工啊。迄阵新理中会拢无人要做部长，因为无钱啊。这2个王轮流在做，一个是咱同教会王主县长咯，一个是新理教会一个王什么执事吼，2个轮流在做部长。王主县长咯，伊特别带我来，有一摆阮常委会来来同教会开会哦，伊就特别互我看迄个电梯吼，伊讲哦，一只大只的电梯，一只细只的电梯。我讲大只是咩样？伊讲啊，大台的电梯是毕业典礼啦，吼，毕业典礼要用的，就是迄个迄个棺木吼，会当放伫内底，哦，会当哇塞啊！结果伊个别礼拜我来参加，伊家己嘛无得坐啊，吼，对吧？骨头夫送入来了。哦，我意思是讲吼，哦，咱人生吼，会拄着什么款恶淡淡的代志，咱根本就毋知，随时哦，拢会临到，咱命都无去啊。不过咱烦恼遐济要创啥？我的秘书吼，伊伫迄个 line 吼 ，line 也有一个头像啊，伊头像伊讲我支持安乐死，我讲吼，你总会秘书，你才会当讲什么安乐死？安乐死是啥？安乐死suicide呢？迄自杀呢 ，self murder 啊，对不对？自杀，你都叫做太当自杀啊！然后伊就讲理由我听，伊讲伊阿嬷要过身的时候，规个身躯拢病痛，结果送入去病院内底。交病房内底，骹有无？我毋知，手互人拔掉掉。
伊讲手互人拔条条，拢插讲啊。结果伫厝内的人无伫边仔时，伫镜遐中间来过往，伊自责规世人啊！讲从啊，伊讲着时阵啊，讲着我的心啊，我想讲我对当阿嬷就是安尼啊，我对当阿嬷100岁，伊民国1年厝啊，伫民国100年的时阵，99年年底时阵过身，啊，迄阵送去迄个新店马街病院。啊，拄啊，送去马街病院的时阵哇，嘛是骹手拢拔条条，拢插讲。我后来我想讲，阮阿嬷若是无送去病院伫阮伫当的厝真自然伫囝儿孙围雷的下面来离开。这毋知是偌好。检采时间无法度拖遐长，总是这时间是上界宝贵的。咱的人生有限啊，什么时阵会离开世间，这是上帝的决定啊。不过，好好活着，咱尽心尽力做上帝爱咱去做的代志，咱做上帝看这是对的代志，然后将一切来交托给上帝。伫这过程中间，拄着学担当，咱就开出来阿罗上帝，因为咱阿罗上帝就是对上帝的倚靠，就是对上帝的信靠。咱阿罗上帝就是将咱的结果拢交托给上帝，因为咱相信上帝是伟大的上帝，伊嘛是讲话算话的上帝，伊绝对会将上界好的来留予咱。上帝看这上界好，无拄拄就是世间人看这是好，是对天国的价值观所看见的。所以咱看见这段圣经节最后第7节到第9节伊讲伊为着受冤屈的人心冤，伊赐食物互夭饿的人，上主讨棒受乖乖的人，上主互盲人会看见，上帝扶持受压制的人，上帝疼惜义人，上帝保护出外人，伊扶持孤儿寡妇。这段话搁一摆带予咱一个极大的愿望啊！意思是讲，当咱陷落伫困苦中间的时阵，上帝绝对会伸手来帮助咱，伊会亲自甲咱同在，带咱脱离世间种种苦难的捆绑。所以咱要拄着任何痛苦、软弱的时阵，毋免烦恼，毋免惊吓，反倒当咱爱游玩、爱称赞、爱阿罗上帝。其实阿罗上帝就是对上帝完全的信靠，因为上帝是遐尼伟大的上帝，伊无所不能。上帝嘛是讲话算话的上帝，伊所讲的话绝对会实现。所以当咱学到伊的时阵，嘛表示咱对上帝有绝对的信心，咱爱完全来信靠上帝。总是信心若无行为，这个信心是啥物啊？是死的啊！所以咱真正对上帝的信心，对上帝的信靠，嘛必须爱表现伫咱对上帝的真理、对上帝的命令的顺摊。第7节到第9节卡头所读的这段圣经，另外一方面嘛，互咱看见，在咱身躯边，有人受到欺压，有人夭饿，受到捆绑，贫贱夫妻百日哀啊，是毋是安尼？在咱身躯边的人，生活拄着困难的时阵，规个家庭嘛会受到捆绑啊，身心软者受到迫害的时，咱嘛必须爱用实际行动去关怀。去帮助因，意思就是讲，上帝的真理，咱若实践愈多，表示咱对上帝信靠就愈真实。啊，上帝真理的实践，必须爱咱好来认捌上帝真理来做开始。所以咱若愈实践上帝的真理，咱会发觉讲，原来我对上帝的信心是愈真实。一个绝对信靠上帝的人，上帝会将伊的应允实现伫咱的面头前。求主来帮助咱上帝的话，诚对咱的提醒甲帮助。圣经行义，我即马嘛，因为我即马伫总会总干事我一个任务我就叫做机构的关怀甲治理啦。因为咱长老教会足侪机构有病院、有学校、有新行院、有社福机构，嘛有圣经行业，嘛有亲的营地，等等。迄行程拢走袂了。其中一个我爱关怀嘛，就是圣经行业。圣经行业总会就派我去列席含这董事会做伙陪伴嘛看见圣经行业真正嘛想你这生的是一个宝地不过嘛爱求上帝赏赐快乐、赏赐教育的资源互因。我相信通过今日这礼拜，咱有心，咱会当来帮助圣经行业，然后咱嘛爱常常为圣经行业祈祷，求上帝来使用。上帝的产业会当互伊活化起来，
会当成做教会，甚至成做众人真大的祝福。好，咱三甲阿头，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通过今日圣经学院的组织，阮同齐伫你的话来分享，来得到激励。求上帝你的话会当刻条伫阮的心里，成做阮真实的帮衬。求主嘛来祝福阮同教会，特别伫吴牧师甲派出牧师因翁仔某会带领下面咱中职咱的同工做伙同心，搁一摆伫桃园，阮是岔路街的教会，阮是桃园地区起家厝的教会，阮一摆来分享上帝你的福音，来成做阮整个甚至中会北区的祝福。求上帝你来引带来帮助阮，祈祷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是咱搁要三甲来吟诗，圣诗484首，圣诗484首，创造宇宙千神上帝，请起立吟全首。谢谢。这时要来奉献，咱请吴文仁执事甲萧素吴执事两位执事来书献。
下这起立，咱来吟奉献的诗。咱做伙后头来祈祷，听的主，阮为你手术的恩典，阮你献上感谢。阮相信是你手术，阮才伫你的面前伫的。求你帮助阮，互阮所献的一切有利于伫你的囝里、你的教会中，互阮所行的一切、所办理的一切事，合你的心意。阮安尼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信主名求，阿门。下这请坐。伫报告的大声，咱来三甲来读本周的金句记载伫天书单的第一面，我读一遍兄弟来读一遍。伊创造天地海，嘛创造其中万物，伊永远信实。诗篇146篇第6节，请。伊创造天地海，嘛创造其中万物，伊永远信实。诗篇160篇6节，伊创造天地海，嘛创造其中万物，伊永远信实。诗篇146篇6节。咱先开周报吼，周间下周的服侍请咱家己来注意请同工注意家己的服侍周间的聚会、主日学的聚会，甲教育部的课程，请咱家己来看。小组的聚会请咱参与小组的活动。奉献的明细若出入请办公室还是相关的中级来更正。请先开第3页消息报告。本主日9月21是咱圣经学院奉献的主日，咱欢迎彭志宏牧师伊是现任总会助理总干事前来的教会的牧师来咱教会来分享请兄弟为着圣经学院的需要来代祷加奉献，伫遮代表教会甲彭牧师说多谢。本堂吴富仁牧师为着圣经学院前往来列教会请安报告今仔是交往讲台。行政部会伫中昼12点半伫6楼的办公室召开，请部员出席参加。主日9月28，咱要举行圣礼典，第一场有洗礼加圣餐食，第二场圣餐食，请兄弟备办心来领受甲主同坐祷。圣经说罗丽丽红姊妹建信烈、陈允安、曹梦轩、赖和谦、赖和仪、吴祥俊，这拢是咱学生的主题，咱继续为因来祈祷。财务部部会伫中昼12点半，伫701要召开，请部员出席参会。教育部伫1点伫701召开，请部员出席参加。这是下主日的主要的会议。社会公告：10月初5要举行临时的和会，咱要举行中级的选举。会员的名单，咱已经公布伫4楼的公布栏，请会友来详细来看。若有问题，请甲办公室来反映。咱有选的结果伫下面，我直接无搁重新来唱名，请兄弟家己来看。教会消息：10月份祈祷会是为着新任的中级祈祷的祈祷会，伫10月初4拜六暗时7点。伫咱6楼的副堂参加，请兄弟同心来祈祷。10月到12月的新安宫恩典的滋养，欢迎到办公室来
办公室外来领取。113年第2学期的历学金的申请，要申请的同学，也是家长将成绩单，也是即个相关的资料，甲文件交到6楼的办公室，咱到10月初5要查纸，煞后的审查的活动。马偕来桃设到140周年的纪念音乐会，演出的时间是10月初1，迄天是拜三，咱伫7点半到9点半，伫即个桃园的展演中心吼，伫中正路1188号才要来举行吼。咱演出的团队甲曲目，咱请咱家己来看。若要索取票券吼，请到办公室来登记吼。演出的迄天，咱伫个展演中心来领票入场吼。好，以上请吴牧师来做补充的介绍甲报告。大家平安。这是爱欢迎老朋友要来介绍，毋是介绍，爱欢迎曾牧师、牧师娘转来咱的教会，请因起立，咱拍拍欢迎牧师。好，所以是老朋友啊，毋是新朋友吼。好，好，来。好，牧师请坐。关于音乐会部分，咱若是有注意看咱的周报，发现咱140周年庆祝的部分有真丰富的音乐，所以10月初1暗时邀请咱若是还未锁票的吼，会当来到办公室。然后阁有一个是当时就是10月19礼拜下晡1点就开始吼，咱主办单位想讲惊咱会友吼食便当了就随转去，所以1点就开始，所以邀请咱会当就是时间会留起来。咱10月19的时阵，伫咱教会嘛有真水的音乐，真正足好听的吼。然后我毋知大家敢有伫厝里已经翕迄个影片啊？敢有录迄个影片？敢有无？有哦，即款就有3个人顶头。好，邀请咱吼会当。就是除了咱的团契小组以外，咱嘛会当，就是每一个家庭会当录即个影片，会当简单的自我介绍，甲若是讲起桃园教会，你会想到啥？所以若是团契，迄问题是啥？你上爱桃园教会什么？吼，若是伫家庭内底录迄个影片，是要问讲，讲到桃园教会，你会想到啥？要毋过因为即摆吼较流行的是迄短短的影片。所以自我介绍吼，袂当伤长啦吼，规个不管你厝内底几个人，影片全部就2分钟安尼，好，所以咱会当想一个，会当左右介绍家己，然后包括讲到教会，你会想到什么安尼，然后这是今日咱吼要来看桌球社的影片。你来桃园教会多久了？我来这边5年了。你来桃园教会多久了？1个多月。来桃园教会大约5年了。17年。2年了。我来大概4、5年了。我来桃园教会10年了。我来这边大概3个多月，大概4、5年左右吧。那你最喜欢桃园教会什么？这边的桌球活动蛮喜欢的。最喜欢桃园教会什么？我觉得这里的球友很和善，桌球很好，场地很好，做礼拜的场地也很好。我是来这边打桌球的，因为这边的教会的弟兄都很亲切、照顾、环境，桃园教会很好。打桌球，我很喜欢这边的环境，然后这边有很多球友也都很亲切，所以我还蛮喜欢来这边打桌球的。我喜欢这边的桌球活动，我觉得来这边有感觉受到那个天神的眷顾，这样。我觉得这里环境很好啊，又有冷气，又有这么好的队友，然后呢，教会又这么支持我们。嘛有一个邀请，就是咱教会有一寡小组就有伫线顶聚会对无？
嘛会当考虑一个，咱约一个时间，咱嘛会当录一个影片。啊，然后另外一部分，亲像妇女团体啊、夫妇团体，嘛会当约时间，咱会当请同工，就是雨桐啊、季棠或者是可可，吼，会当帮咱来录影，会当加一个真底的底片，做伙来祝福教会生日快乐。这时咱要来吟上营落尾篇的诗393首，圣诗393首。俄勒专灵温上帝，吟诗煞，咱请彭总牧师来祝祷，请起立吟全首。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感动交通，甲咱整大家三甲地地，对即时直到永世大无尽。阿门。请坐祝歌。田乐灭岛。
请互相请安，耶稣听你，愿你平安。